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妇女周全。看看瞅着好乱，啊，站上了，你看，看到没？你看瞅着完了好多船，看。今天有点风，我们已经靠上杨桥了，准备进闸。啊，潮死了，你看，眼都热好大，你看。 都再看看有没有碰到，你看，你看那手指的，你看那女的，你看，吵得好凶，看，这是江西船，其实也给合肥船买来了，那也属于合肥的，看见吗？乱吧，瞅着乱吧。后面又出来一条空载，我们船在这还是不挡航道的，前面帮的有点宽了。 看，空载出来了，我们这一闸准备进闸，最后一条进。好了，哎，我准备出进了。看，我们船头已经进去啦。 现在等会给你们看看带绳子哈，然后这个就不是通闸了，这是一闸一闸的放，然后关门、开门、开门再关门。看，已经进来了，船头已经进来了，给你们看看我的烧哈，烧还没有来，也已经进来了。那船再缓缓往里面进，什么呀？ 把老板说朝着要开通闸就好了，我们要往前上。这一闸的话放了5条船，我们是最后一条，然后没有船和我们单帮，因为我们船比较宽。进来了，你看，准备就带那个活桩，看见了吗？这种桩的话，我们称之为死桩，因为它不会随着上下水位差上下动。这种活桩的话，会随着水位差上下的话会浮动。 慢慢往你上，慢慢往你上，就在我指的那个活桩的地方。你看，啊，老板给他带绳了，你看，啊，这么近还要站起来带，他妈一套不套了吗？这就不叫放通闸，放通闸的话是不要带绳子的，这种一闸一闸放的话还是要带绳子的，你看。 看，闸门就关了。看，准备出闸啦，我们也快要解绳子啦。这边闸门关上，你看，那边闸门就打开了。这是巢湖新修的。正常航行啦，已经到巢湖了，你看。 拜拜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记得点击关注哦，一个小心心。